everybody, this is Joe from Mandarin Bilingual Center. Today, let's read a story. They went to camp. 他们一起去野营。大熊和小松鼠一起去野营。大熊说，我有一个大背包，它很大很大。小松鼠说，我有一个小背包，很小很小。大背包，小背包。到了野营地，大熊插起了他的旗子，哈，我有一个长长的旗杆。小松鼠也插起了他的旗子，我有一个短短的旗杆。长旗杆，短旗杆。大熊说，我有一个旧旧的帐篷。大熊的帐篷很旧。小松鼠说，我有一个新的帐篷。新帐篷，旧帐篷。大熊说，我身上好脏呀。大熊身上很脏，而小松鼠说，我的身上很干净，干净，脏。于是大熊和小松鼠都去洗澡了。大熊洗的身上滴滴滴滴一直在滴水，它洗得很湿，而小松鼠身上早就擦干了，一点也不湿了，干的湿的。他们肚子饿了，想要去找点东西吃。小松鼠蹭蹭蹭蹭蹭蹭蹭爬到了树的上面，而大熊呢还在树的下面。他不用不用，大熊爬不上来。结果大熊的篮子里空空的，什么也没有，而小松鼠呢，有这么多的果子，空的，满的，空的，满的。大熊回去的路上一脸无精打采，走得很慢很慢。而小松鼠呢，它等不及要回去吃果子，所以跑得很快很快。慢，快，到了营地，大熊躲进了自己的帐篷，把帐篷关了起来。而小松鼠呢，打开自己的帐篷，想要和大熊一起吃。大熊到底在干嘛呢？关，开。原来大熊在自己的帐篷里哭，我没有东西吃，我的篮子是空的。小松鼠看见了，他就对着大熊说，大熊来来来，大熊来来来，我们一起吃。和小松鼠一起分享吃果子，大熊又开心了。你看，他原来伤心，现在开心了。伤心，开心。故事讲完了。Please pay attention to the short phrase I have at first of the story. 我有，我有一个大背包。我有一个小背包。好了，就到这里了，谢谢。Thank you. Please come and visit my website www.mandarinmandarin.com or come to my class in Waterloo, New South Wales, Australia. Bye.